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如何制作这个婴儿鞋。那么这个是它的纸型，我会放在部落格，你可以去那边下载。那么这是它的纸型剪出来的，那剪出来过后呢，你就要画出来。这个先画，这个呢上面部分呢，我们要画这个里部跟表部哦。那么这个表部我用这种亚麻布或者是这个棉麻布都可以哦。那这个用棉布就好了。那画的时候呢，你记得要留缝缝哦。这个不包含缝缝，就是要自己留出来。那总共这个是两片，那么这个是铺棉，这个有厚度的，这里有颗粒的哦。那颗粒呢，底下要粘在这一片表布上面，就是要用这个熨斗烫一烫哦。这个画的时候呢，这一片呢，它不必留缝缝，记得铺棉不必留缝缝，那么就是用这个熨斗烫上去哦。这个是已经烫上去，那么这边有左边跟右边的角嘛，那么这个上方这个部分的左角跟右角是一样的哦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看这个脚跟的部分哦，就是脚后面的部分。那么这个也是一样，要画出这个表部里部，但是这片呢不必铺棉哦，就是你画的时候呢就要画两片，这个是表部，这个是里部，那么就两份哦，这个左边，这个是右边。画好过后呢，就要画这个脚底。那么脚底有分哦，有分左边跟右边哦。所以这个呢，花纹自己选自己喜爱的这个花纹图案。那么这个画出来，记得留缝缝，这个转过来也是画过来，记得这个是左边，这个是右边，不要弄错。那么这个里部的部分呢，这两个也是一样哦，要画出来，这个是右边，这个是左边。那么这时候要这个预备这个铺棉也是一样画出来，但是这个铺棉记得不必留缝缝，要剪刚刚好，也是一样两片。这个铺棉呢，这个要粘在这个不是对这边哦，这个这样子看的哦。OK， 要粘在这一片，这个是它的表布哦。怎么粘呢？这边有颗粒的，有胶的就要向下。这个有胶的部分呢，就是要向下，然后这个用熨斗给它熨上去哦。这个是这边的，这样你不会看，你这样子倒过来，这样子，这是一对，这个是这一边的，好，所以呢，一个左一个右就对了。然后，其实我要这样子放比较容易看，就是两份，这个一份，这个一份，就对了，要排好来。那做的时候呢，就是先把一份收起来先。一份一份做，先做一边先，这样你才不会混乱哦。现在先将这两片，这边是画线的，有没有？把它连接起来，然后在这里车缝起来，车缝起来。那么这边呢，还要剪掉一些哦。因为它有一点弧形，所以呢要用这个有牙齿的这个剪刀来剪，或者剪牙口也可以。然后就折过来，可以用这个熨斗跟它烫平。那么这个呢，就要扯一条线过来了。
预备这个松紧带，这个是比较小条的哦。然后剪，我是剪刚刚好，不用剪太长。然后就预备这个穿，这个是用在松紧带拉松紧带用的这个工具哦，它这边可以开关了，那就把它穿进去，这个就把它拉出来，就勾住，就比较容易了。那么在这个地方呢，就要用这个针车或者是针线固定车缝。那么在这一边呢，就要把它拉一些出来，拉多少呢？你自己决定，你要这边要多少。那通常呢，这个小 baby 就不需要拉太多，因为我也不会做太大个哦。大概这边剩一寸这样子，或者一寸多一些。那么这个剩多少，那另外一个也是一样要剩多少哦，这个是要做一样的，那么就不会一个大一个小，就把它剪掉。那么现在要预备这个两个，这个等一下才用哦，这两个呢要这样子，那么又等一下要把它连接在这边，所以呢，我们在中间这里呢，要测量一下哦。好，这个两个放在一起。那么这个要画多少呢？你这样子放刚刚好到这里，那你就点一个点。另外一边这里要放刚刚好，然后在这里。再点一个点，所以先在这里呢，先车缝过去，这里中间车缝，这里不必哦，这里也不必。好，就是这样子放住，打开这边，那么就把这个放进去，记得白色对白色，那就放刚刚好。那么这盖下来的时候呢，只能车到这边，就是车到刚才车的位置，这个位置有没有？所以你这样子盖下来的时候，你只能够车到这个地方，车这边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哦。这里车一点点，然后这边这样打开。可以吗？那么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转过来，因为我要把它全部包在里面哦。因为我看到外国的影片，我觉得他们没有包起来，这样不是太好的方法，所以我要把它包起来。记得车到这边，只能车这个一点点先。这个已经车好了，也是一样的。这边有四片。这里也有四片，好，车完这个呢，过后呢，这样哦，应该不会很乱哦，这样子啊，就是刚才是这样子车，对不对？那么现在要把，先看这一边了，这两片打开，白色在白色一锅，这个在这边一锅，然后这个是棉麻布，那么就把这个车到这边，不要直接车过去，因为后面还有这个东西，你就车在这边来回针停，然后就把这一片对住这一片，然后再车缝过去，就是来回针车缝到这里也要回针一下哦。好，车好就像这样子，就是这两边连起来。那么这个白色也对白色连起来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我这个也已经车了，然后这个也连起来，
所以它转过来是这样子了。就是已经差不多了，你只要粘下面的部分就好了，非常的简单。那么这个就跟它翘起来，这是上面的部分，这是下面的部分。OK， 之前你有做过，之前教的一款的话呢，其实车法也差不多了。那么因为它前面这里怕对不好来，就是这个前方这个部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再多车一条线在这里跟这里。就是那个针目要车大一点可以拉的那种，所以这个针目是非常大，这下面也车，这个呢就要去拉了，就是拉其中一边就好了，然后你再调整一下一点点就好。这个也要拉，这是里面的底部，这个是表部，拉过后呢，你就要去这个预备这个两片了。那么这个中间呢，要对好这个脚跟后面的中间对好来。那么你就用这个粗针先跟它缝过去，要把它先这里先缝到这里停，然后另外一边缝到这里停，前面再做调整。用这个针线先缝过去，再来车缝一次。那么这个已经车缝好了过后呢，在一些地方做一点的修边，然后打一点的牙口，比较弯的地方剪一点的牙口。剩下这一边了，这上面一边呢要留口，所以呢我们等下车缝的时候呢，连接在这个比较弯的地方不能留口，那么我们就留在这个地方好了。这地方大概要留多大呢？不要太小，很难翻，大概留这样子好了。所以这个地方不能车，所以再把它连起来，用刚才的方式把它连起来。那么这个车好了过后呢，这边也要打牙口。现在两边都做好了，就要把这个里面翻出来哦。里面有一个洞口，要用这个回针缝。回针缝了，整理好来。那么这个已经做好了，这个是左边的，那做完左边就做右边，做法一样的哦，这个非常的可爱。那么大小呢，你们自己可以调整。
这个纸型哦，再讲一次哦，这个你们可以去我的部落格那边去下载，或者自己画。那么我这里的尺寸我已经给你了哦，可以试试做吧。